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大家跟我一起皈依三宝。阿舍离存念，我弟子妙音，时从今日乃至命存，皈依佛陀，两祖中尊，皈依大摩，利欲中尊，皈依僧伽，注众中尊。阿舍离存念，我弟子妙音，时从今日乃至命存，皈依佛陀，两祖中尊，皈依大摩，利欲中尊，皈依僧伽，注众中尊。阿舍离存念，我弟子妙音，时从今日乃至命存，皈依佛陀，两祖中尊，皈依大摩，利欲中尊，皈依僧伽，注众中尊。请看《大经科注》第381页，381页第三行最后一句，看起。二，但静隐有为，明是正行，正法显了，故名为明。是说教身啊，这是佛的十种称号第四个。明行足啊，念老为我们收集了经论，来给我们说明这个尊号的功德。前面说过，佛的十种通号啊，就是名号，十种通号，从如来、应供、等正觉、明恒祖啊、善事、世间界啊，那么这些名号都是说明我们自信本有的德行。这十个号呢，可以把自信功德圆满都包括了啊，自信的智慧德能没有边际的啊，真实是没有法子想象，没有法子能说得出来啊，能说也是略说，让我们有个概念啊，到什么时候全明白了，大彻大悟就明白了啊，佛陀的教育是真实究竟圆满的教育，它叫什么啊，就是教我们要回归自信啊，大乘经上常说心外无法，一切法从心想生，只要你能够明心见性，你什么都知道了啊，见性就明白了。为什么一切法是自性变现的啊，这个是佛法，对佛法有研究的人都知道，佛法是无神论啊，这个一定要知道，因为所有宗教都要立一个造物主，
宇宙从哪来的？神造的。啊，在佛教里都没有。佛教说宇宙从哪来的？是自性变的。自性在哪里？自性无处不在，无时不在。自性是什么？自性是自己的真性，不是别人。所以宇宙从哪的？自己造的。每个人自己造的。怎么造的？念头造的。你有念，你就在造作。啊，这个念纯净纯正，那就是自心的本来面目。啊，如果有起心动念，自心就迷了，迷得很浅，不严重。啊，所以他现出的境界就是极乐世界。极乐世界不是从外头来的，啊，是我们纯正纯净的念头变现的。啊，大乘经上说得很清楚，如果从起心动念再生起分别，这就迷得比较重。啊，这个境界是佛的菩萨的境界。啊，他有分别。如果再有执着呢？啊，妄想、分别、执着，通通都有，那就是六道轮回的境界。啊，六道里面的众生，通通有起心动念，有分别，有执着。啊，这种起心动念、分别执着叫妄心，它不是真心。啊，真心，六祖慧能大师说的最简单，也很明白。啊，他讲了五句话。第一个，何其自性，本自清净。所以，真心是清净的，真心没有染污。啊，被染污的是妄心，这个一定要晓得，那不是真心。啊，那么第二个，第二句他说，本不生灭，真心没有生灭的现象。啊，永远没有生命。啊，他在不在呢？在。在哪里？就在现前。我们肉眼看不到，我们耳朵听不到，我们的念头也想不到。啊，六根对他都不起作用。啊，他在我们现前，他无处不在。他无时不在，啊，他没有时间空间的位置，啊，那么这我们就知道了，科学家讲空间位置从哪来的？从妄想分别执着里头变现出来，没有妄想分别执着，空间位置就没有了，啊，这个道理我们要能够慢慢体会到，啊，这是很深问题，啊，很深的问题，啊，那么佛教修学，它最终极的目的叫我们明心见性，也就是回归自性，啊，我们从自性生出来的，最后还回归自性。回归自性就叫做成佛，啊，但是要知道自性是本有的，所以大乘经里常说，一切众生本来是佛，个个都是，只是他迷了，啊，他不认识了，啊，虽然他不认识，他并没有失掉，他自性在。啊，只是迷而不觉，
啊，他不用真心，他用妄心。啊，那么修佛，佛家讲修行，行是行为，行为很多，无量无边，不出三大类。啊，第一个是念头，念头是心的行为，妄心。啊，不是真心，妄心。啊，思想是属于这个心的行为。言语是属于口的行为，动作是属于身的行为，行为再多不出这三大类，叫身、语、意，啊，这三大类全都包括了。行为错误了，不正了，把它修正过来叫做修行，所以修行是修正错误的行为。啊，那错跟对的标准是什么呢？标准是自信，自信的心得，绝对的标准，自信清净。啊，自信没有起心动念，那我们如果是在生活当中，眼见色，看得清楚，耳闻声，听得清楚。没有起心动念，这就是佛。这佛在哪里？佛就在现前。啊，你能真正做到见色闻声，啊，嗅香尝味，啊，六根在六尘上起作用，啊，真能做到不起心不动念，这叫如来啊。那起心动念没有分别执着。这叫菩萨啊！起心动念有分别，没有执着，这个人叫阿罗汉。如果三个都有，起心动念、分别执着全有，那就六道众生啊。那么由此可知，佛家讲修行正果与研究教理有没有关系？没关系，不认识字，不懂教理的，能不能成佛？能，只要他六根在六尘境界上不起心动念，他就成佛了。啊，于是我们就明白了，去年往生的，啊，南阳来佛寺的这个老和尚，啊，海鲜老和尚，他不认识字。他没念过书，他达到什么境界？我看他的光碟，看他的勇士集，我判断他成佛了，他到最高的境界啊，他用什么方法？一句阿弥陀佛。诸位要知道啊，这一句阿弥陀佛不可思议啊，这一句佛号师父教给他的啊，教他就念这句佛号，一直念下去，他念了92年，20岁出家，念了92年，他112岁往生。你看往生多自在，给我们表演了啊。世间人免不了生老病死啊，他生有苦，我们都有生苦，生苦忘掉了啊，但是老有苦，病有苦，死有苦，老和尚往生极乐世界没有老苦啊。112岁不要人照顾，自己照顾自己，身体健康，头脑灵敏，一点不迷惑啊，没有生病，没有病苦啊。走的时候我走了，真就走了啊，没有死苦，这个难得了，这不是骗人的
啊，这个小庙三个人达到这个境界。啊，头一个往生的他妈妈，啊，他妈妈86岁那一年，一定要回老家。啊，老和尚劝了好多次，不行，非回家不可。那只好顺着他的意思，陪他回老家去。那到老家干什么？把女儿叫来，侄女儿叫来，这是亲生的骨肉，统统叫来。然后就把他就请来吧。啊，来了之后，老太太亲自下厨房包饺子。啊，包完饺子，一家团圆。啊，欢欢喜喜吃完之后，他在椅子上一坐，腿一盘，告诉他家人：“我走了。”这一句话，他真走了。啊，才晓得他这个自在往生呢，是给他女儿、给他侄女看的。啊，你亲眼看到，你才相信。那你不是亲眼看到，就不相信啊。那么样自在啊，也没有念过书，也都不认识字，一生没有读过一部经，没有听过一次讲啊，就是一句佛号，念到功夫成片，念到事业心不乱，念到理业心不乱。我估计他三个人通通是理业心，理业心的境界就是禅宗的大彻大悟明心见性，到这个境界 啊，所以他来去自如啊，想多住几年不妨碍，不想住了就走了啊，说走就走啊，没有一切障碍，没有一切苦痛啊，啊，表演给我们看了啊，为我们做正传呢。啊，念佛92年，一句佛号念到底。啊，一切时一切处，佛号在心里头没有断掉。心里面除阿弥陀佛之外，什么都没有。真是清净心、平等心，念念是佛号。念念是觉悟啊，阿弥陀佛是梵语音译，什么意思？阿翻作无，弥陀翻作量，佛翻作觉，就是无量觉，无量智慧啊，世出世间一切法通通明了，叫无量觉啊，为什么能明了？因为自信本有的。啊，智慧不在外头，外面没有智慧。啊，外面学来的知识，从内里面往外显现出来的是智慧。啊，所以智慧从定功流出来，定越深，智慧就越大。啊，小智慧是从清净心流出来的。我们的经体好啊，清净平等觉，清净心是阿罗汉证得的，平等心是菩萨证得的，觉就是大彻大悟明心见性，是佛证得的。啊，佛菩萨阿罗汉是佛陀教育三个学位的名称，这个一定要知道啊！佛是最高的学位，好比现在学校的博士啊，菩萨是硕士，阿罗汉是学士，是三个学位名称，人人都拿得到啊，没有一个人拿不到的。所以说一切众生本来是佛，
那佛陀教育终极的目标是成佛，成佛是无所不知无所不能，你才有能力教化众生啊，众生遍满法界虚空界，我们人道能接触的是非常小的一个范围啊，我们见不到的，听不到的，接触不到的，不知道有多大，无量无边的啊！你成阿罗汉，成菩萨就知道了啊！到成佛能普度众生啊，学佛是干这个的啊！佛陀教育的，佛陀他确实是教育。啊，它不是宗教，它不是迷信。啊，我的老师桐城方东梅先生，我跟他学哲学。方老师是咱们桐城派方宝的第十六代。啊，我们的关系是小同乡。啊，我跟他学哲学，他给我讲一部哲学概论，最后一个单元给我讲的是佛经哲学。我那一年26岁，我感到非常惊讶，我说佛教是宗教是迷信，他哪里会有哲学？老师告诉我，你年轻，你不知道，你不了解。释迦牟尼是世界上最伟大的哲学家，大乘佛教是全世界哲学的最高峰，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在这个单元讲完，我完全接受。啊，那么佛经哲学那怎么个学法啊？他老人家告诉我，200年前中国的寺院庵堂，就是佛教的道场，出家人个个都是有大学问，啊，他们什么都通达，什么都明了啊，真正叫善知识，好老师。啊，这现在不行了。啊，这200年到今天，他们不学经教了，不研究这些东西了，啊，慢慢变质，变成为死人服务，所以他不是宗教，变成宗教了。啊，你也不能说他不是宗教，为鬼神服务啊，不是为人服务，是为鬼神服务去，错了啊！我们要真正因学问，大学问啊，那在哪里呢？在经典，据老师告诉我啊，意思也就是叫我啊。这些东西不要去问出家人，他不知道，他真不知道啊！他把佛教全搞错了，我们要理解啊，为什么没人教了啊？我们上一代啊，我们当这个学生的时候，上一代还有几个好老师啊，真正有修有证的是真正好老师啊，我们所看到的是有修没有证过啊，也算不错了，他读经他研究经教啊，可是现在有许许多多
根本就不知道请求。啊，完全学一些仪规、仪式。啊，经教呢，只会念，什么意思？不懂，这不行啊。啊，但是我们这种人还遇到几个。啊，夏莲居老居士会集经的人，黄念祖老居士。啊，我们晚年碰到了。啊，他讲无量寿经，在国内，在国外我也讲无量。我们两个同样用一个本子，啊，在全世界就两个人，再找不到第三个，啊，所以我们一见如故啊，无量欢喜，啊，那么我们往后能不能成佛？难，这个决定肯定。啊，为什么学佛法不要老师可以？刚才讲了，只要你放下，真正放下了，自自然然就通了，这个妙极了。啊，就是要你放下。啊，你看《华严经》上讲菩萨的戒位。啊，就好像我们在学校念书，啊，小学一年级、二年级啊，到六年级，啊，中学、初中、高中也是六年级，哎，六个级别，啊，大学有四年级，啊，研究所再上去，啊，佛法从最初第一个阶级到最高的51个，那就51年级，啊，它分成。舍心，从一到十，舍住，舍行，舍回向，舍地，50口啊！上面有等觉，等觉在上面，在上面成佛了，叫妙觉啊！一共52个位次，啊，这就是。一年级、二年级到52年级，从哪里分？定功，定功的深浅不一样。实性定功浅，虽然浅，也了不起啊！为什么？这里头包括阿罗汉、辟支佛，还包括。别教摄心菩萨啊，比我们高明太多了啊！所以学佛为的是什么？方老师告诉我，人生最高的享受，这句话很动心，很让人动心的、啊。我被他这句话引过来的。人生最高的享受，难啊！啊，是不是真的？真的，我做证明。啊，我从26岁接触之后，这个63年过的日子，人生最高的享受。享受什么？清净。平等觉悟啊，这个享受不是有身份、有地位啊、有财富，不是，与这个毫不相关啊。心地清净，一尘不染，多自在，多快乐啊！妄念没有了，杂念没有了啊，我们还没有断干净呢。跟一般人比，我们没有了啊，我们还有习气啊，见思烦恼的习气啊。可是习气起现行，
我们决定控制得住，就不会把它放在心上，不会发作出来啊，喜怒哀乐啊，儒家讲中庸之道啊，决定不会过分啊，恰到好处，他就能收敛了啊，不像一般人，他不能收敛了啊，这是人生真正的享受。对于一切事理看得清楚，看得明白啊，我们有愿心想帮忙，如佛愿一样。佛为什么出现在世界来教化众生？只有一个目标，帮助一切众生离苦得乐。佛菩萨出现的人就为这种事情啊，海鲜老和尚给我们表法就表这个，你细细去观察，这老和尚一生112年啊，细心就观察，你看上30遍50遍，你就会有悟处啊，看出门道出来。智慧从哪来？清净心生的，平等心生大智慧，大彻大悟是圆满智慧。智慧是自性本有的，不是从外来啊。地慧智慧是从定生的，为什么？自性本定啊，慧能达四时，何其四性本无动摇啊！所以佛法修学重视禅定啊，84000法门无量法门修什么？都是修禅定，定才开慧啊。初学的人从戒律守规矩开始啊，学戒，学戒的目的是得定，得定的目的是开智慧啊，所以开智慧才是真正的目的。佛陀是教育，不能搞错啊！啊，我们再回头看看中国人讲的宗教啊，中国宗教两个字怎么讲法？佛教完全符合。啊，宗的意思有三个，主要的，第一个，第二个重要的，第三个尊崇的，尊重、崇尚，有这个意思啊。教也有三个意思，教育、教学、教化，宗教是两个字连起来，人类。主要的教育，重要的教学，尊崇的教化，要用这个意思来对佛教呢，完全符合。啊，所以我们回过头来再去看其他宗教，我觉得其他宗教没有佛教这么圆满。啊，佛教用中国宗教的那100%的啊，其他的呢没有100%的，大概50%，20-30%有啊。佛教讲的圆满啊，这是我们不能不知道啊。我们来学什么？是学求自性的智慧。啊，是求把真心显示出来，妄心放下，真心显露，这就是佛，这就是菩萨。啊，真心里面有智慧，没有烦恼。
有清净，没有染污。啊，这能不修吗？啊，能解决一切问题，连生死问题都能解决。你像海贤这个来福寺三个，海贤法师，海贤的妈妈代表在家居士，啊，海贤自己112岁，这三个人生老病死四种苦，他只有生苦，他没有老苦，他没有病苦，他没有死苦，他没有求不得苦。为什么？他一切放下了，生活非常简单啊，没有求不得，没有怨憎会啊，人家欺负他，侮辱他，回报他啊，打他，他都能忍受啊，骂不还口，笑眯眯的啊，打不还手，得他自在啊，心里面清凉自在啊，对于事出世间一切法的真相了如指掌。他自己说的，他没有不知道的，我什么都知道，什么都知道，就是大知道啊。只是师父交代他，师父了不起，师父要不识这个境界，说不出这个话来啊。师父教他念的一句阿弥陀佛，一直念下去，明白了，那个明白了就是开悟了。开悟之后什么？不能说啊，不能指手画脚，他记在心里，纵然开悟了他也不说啊。释迦牟尼佛开悟了，说了，说出这么多的经论，这些经论从哪来的？谁教他的？这是给我们的信心，做出模范给我们看了啊，真是智慧里头自然流露出来啊。释迦牟尼佛19岁舍弃王位继承权，舍弃宫廷豪华的生活，这叫放下烦恼障啊。他给我们做一个表演，代表是知识分子，知识分子喜欢学习，广学多闻，所以在当时印度是世界上宗教之国啊，哲学之国，哲学家太多了，他一个一个都亲近了，学了12年，放弃了。啊，为什么放弃？不能解决生老病死的问题。啊，放弃了，到树下就入定。毗婆罗树啊，在树下悟入定的时候开悟了啊。这棵树以后我们称它为菩提树啊。一开悟之后，他30岁开悟，开悟之后马上就教学啊，在落叶云度无比丘讲阿含经啊。他79岁过世，讲经教学整整49年啊。所以经上说，讲经300余会也，说法49年，就讲这种事情。老人家一生没有见过道场啊。道场在哪里？道场在树下啊，过的生活日中一时，树下一宿，像游牧民族一样啊。那人还不少了啊，1000多人，加上在家居士，大概有2000-3000人，这么大个团体
啊，每一天都是在教学，都是在学习，都是在研究讨论。啊，讨论的结果完全落实在生活，其乐无穷啊！啊，这是释迦牟尼佛。啊，建这些建筑那是以后的事情，后人搞的。啊，佛陀在世没有，他学生当中有16个大国王。佛陀那个时代，大概在中国周朝时代，跟周朝差不多，印度也是没有统一，部落的酋长就是国王。啊，中国。大江南北800诸侯，在历史上记载的800多个国家。啊，大家尊周为天子。啊，为什么？周的政治办得最好。啊，周国家有多大呢？方圆100里。啊，商汤方圆70里。啊，周比他大一点100里。能够让那么多的诸侯对他尊敬，都听他的话。啊，所以那不是政治统一，那是文化统一，伦理道德统一。啊，都遵守周天子。到战国大家不听。啊，周朝后代也没有像文武周公那么大的德行。啊，英国汤恩比对这段历史很熟悉啊。他说我们二战之后地球上这些国家就跟春秋战国一样。二战之前地球上主权国家还不到100个。二战之后居然有140多个。啊，这不是好现象。为什么？主权国家太多，很容易引发战争，为了自己的利益。啊，现在战争就怕到最后变成核武战争。所以他天天在想着如何能像啊这个周朝末年啊春秋战国那个统一。那真正是行政上就统一了。啊，那么中国从统一到今天还是大一统，这个是汤恩比非常佩服的。在整个历史的长河里头，维持统一局面达到2000多年，只有中国全统一到之后到今天还是统一。欧洲罗马虽然统治1000年，亡国之后再不能统一了。啊，所以他说能统一全世界的是谁呢？中国人。中国人有统一的智慧，有统一的理念，有统一的方法，有统一的效果，有统一的经验。你说得好啊。那么他又说了，今日这世界统一成一个国家，不是靠物理。啊，靠用武力的话会毁灭。啊，是什么？文化。他把全世界的文化分成10几类。啊，非常赞叹中国文化在所有文化里最优秀。是什么原因？啊，他赞大乘。大乘跟中国文化出发点是一个，都是从自信做出发点。自信是人性啊，所以人是教得好的啊，坏人恶人都能教好。我们过去在汤池做实验啊，3-4个月就把这个小镇人教好，良心换出来了，不好意思做坏事了。
啊，汤池时间虽然不短，啊，证明两桩事情。第一个证明人性本善，一点没错。那人性本善，在佛法里讲，一切众生本来是佛，证明这一点。第二个证明人是很好教的，啊，那什么教法？老师要真做到，老师自己没做到教别人，那是骗人，那收不到效果。啊，我们在汤池叫什么？就叫三样东西：《弟子规》《感应篇》《十善业道》。啊，我们把这三种东西统统融合起来，体现在《弟子规》里头。啊，表面上看到这是一部《弟子规》，实际上《弟子规》里头有十善业道，有太上感应篇。太上感应篇道家的，十善业道是佛法的，儒释道三个东西融合在一起，叫成功了。三个月，人的良心发现。啊，不好意思，做坏事情。啊，社会上犯罪率大幅度的降低，啊，离婚就很少了。啊，他真能解决问题。啊，如果我们错误了。把它当作是封建的东西，啊，应该受淘汰了，那就早太可惜了。中国这套东西一定要知道，那是智慧，不是知识，知识是会淘汰的，啊，智慧不是的，智慧永恒不变，啊，中国传统是智慧，啊，你们细很冷静去想想，五伦过了时候吗？啊，五伦是关系，人跟人的关系，父子关系，夫妇关系，君臣关系，君臣今天领导跟被领导的关系，啊，兄弟关系，朋友关系，这个能不要吗？如果通通不讲就不要了，社会就乱了。啊，那就是君不君，臣不臣，父不父，子不子，社会就乱了。啊，用什么来收拾？没有办法。多少人天天在想，想不出方法来。中国老祖宗现成的摆在那，他真能解决问题。啊，五伦是关系啊，这个关系不是哪个人发明的，不是哪个人创造的，是自然的，可以说这是大自然的规则，所以称为道啊。啊，无常是德，无常说人能够顺着这个关系，尽自己的义务，这就是德。只有五个字啊，仁义礼智信。啊，仁者首先教我们要爱人，我们爱自己，用爱自己的心去爱别人，不但爱人，还要爱动物，还要爱植物，还要爱山河大地。啊，把爱心展现出来，这是中国人，这是真正的人。人应该是这样，啊，绝不能够破坏大自然。啊，现在人不爱大自然，人也不爱人。
人不就不断的在学习，从小就学习。啊，中国教育我不知道，我在外国住了多年。啊，外国人教小孩，幼稚园一年级就叫竞争。啊，911事件之后没多久，那时候我住在澳洲，昆士兰大学校长找我，啊，跟他们和平学院的教授们举行一个座谈会，要我参加。啊，我去了，他们问我怎样解决冲突。啊，我就告诉他，我说冲突，我想讲像大夫治病，特别是中国中医，先要把病源找到，对症下药，才能收到效果。那你们今天只看到冲突，没有看到冲突根源在哪里？啊，他们问我。问我你以为根源在哪里？我说根源在家庭。啊，这他们没想到。啊，家庭冲突是啊。今天离婚率多少？这不就是夫妻冲突吗？夫妻冲突引发的是父子冲突、兄弟冲突。啊，他在家里面就从小就有人冲突了。他到社会上，他怎么能跟人不冲突呢？哪有这个道理呢？啊，那么冲突提升，啊，竞争提升是冲突，冲突提升就战争。啊，那今天战争是核武深化，是没有输赢的，那是人类愚痴到极处，自己毁灭自己。啊，集体自杀，不就是这样吗？啊，我说更深的冲突，比家庭还要深，他们感觉很惊讶。还有更深的，我是有，啊，是本身的冲突。啊，在中国人讲，本性跟习性的冲突，本性是善的，习性不善。那这个他们很不好懂，又翻译不好翻。我就举个例子，利害当前，这个利是我要还是给别人，大家都说我要，我说马上冲突起来了。啊，你们这十几位教授个个都要这个利摆在利益就在此地上，你们不互相打架了吗？啊，那是怎样才不冲突呢？想别人。啊，利在此地，我这利送给别人，就不会不冲突了。啊，那能送的越送越多，真妙极了。啊，财富从哪来的？财布施得来的。聪明智慧从哪来的？法布施得来的。布施就是送给别人。啊，健康长寿从哪里得来的？无为布施得来的。佛教给我，你用这三种无为，你所得到的是财富、智慧、长寿。啊，我初学佛的时候，张家大师教给我，我行了63年了，真的一点不假了。那这三桩事情国报都现前了。啊，我在出家时候一无所有啊，到现在也是一无所有啊，但是怎么样样不缺啊。
真的得大自在 啊！老师叫我学释迦牟尼佛，释迦牟尼佛没到场，好，有道场操心的啊，有道场有群众，你要管人，要管事，要管钱，我什么都没有，不管人，不管事，不管钱，你说多快乐啊！老佛爷聪明啊，那他这个样子我看懂了啊，这才叫大自在。啊，我比他还自在，为什么？他每天讲经教学，围绕着有上千人听啊。我现在讲经常常没有人听，我就对着电视机 啊，而电视机传播全世界啊，哪里都能收听得到。你说这个多自在，不需要跟听众见面啊，也不需要认识啊，也许他认识我，我不认识他啊，这就叫人生最高的享受 啊！享受是没事，无事，无事才是享受啊！有事可忙了啊！谁做得到？每一个人都做得到，一点都不假。啊，我也感谢老师，我天天念着老师，没有老师哪有今天这么自在啊，我的寿命说实在话也没这么长啊。啊，我家三代都短命啊，我的祖父45岁过世，我的个伯父，我伯父大概大我父亲10岁，也是45走的，我父亲也是45走的，别人小时候给我算命过不了45岁，我相信啊，我45岁那一年生了一场病，一个月就好了啊，好了以后第二次生病79岁，那个时候我正在北京住在旅馆里啊，在旅馆住了4天病就好了啊，我有感觉寿命该到了啊，我延寿那么长了啊，就会病好了啊，好了，我回到香港住了2个星期，养养身体，就恢复将近。啊，一生没进过医院。啊，感冒有的时候有，小病、大病没有。啊，总而言之，都不爱我，不妨碍我讲经教学。对佛的话要相信啊，佛法入门最难的是信，是信心啊，真正有信心，真正听话，真正真感，利益太多了，好处太多了啊，现在中国外国研究量子力学的人很多啊，这个东西确实能够揭穿宇宙的奥秘，
过去认为不可能解决问题，现在都有可能。啊，但是他们所发现的都没有超越佛法，也就是释迦牟尼佛三千年前就讲清楚了，就讲明白了。啊，他们的报告提出了之后，跟佛经一核对，一点没错，他们感到非常惊讶。啊，你要真正懂得，就不会感到惊讶。啊，他发现的事实真相，那佛给我们讲的都是宇宙人生的真相。啊，而且佛不用科学仪器，不用数学，完全用禅定，用戒定慧。用戒定慧所看到的真相跟今天量子力学家发现的完全相同。所以老师当年告诉我，佛法是高等哲学。现在我这个60年来肯定了，佛教是高等科学。啊，我有一个想法，20年之后佛教不属于宗教。啊，它属于科学，属于哲学。啊，都是哲学科学里面的高等级。啊，所以明前面讲过了，通常讲明三明：虚明、天眼、漏尽。啊，这三种，虚明是你知道过去时，知道自己的过去时，阿罗汉能知道自己过去500世。啊，那你要是成了菩萨，过去无量劫都知道，知道自己也知道别人。啊，别人生生世世干些什么全晓得，所以你跟他说法奇迹也，一说他就相信了。啊，天眼观察没障碍，能够看到不同维次空间。啊，这个东西科学家晓得了，还没做到。啊，佛法做到了。啊，证得初果，也就是说佛法这个学校里小学1年级。你的天眼天耳就比一般人强啊。啊，一般人隔着这个墙壁看不见，你能看得见。啊，跟再远的距离的人通信息，天耳通了，不需要用手机了。那天眼通了，不需要用屏幕了，直接就能看到。那至少在这个地球上没问题，是吧？初果，啊，二果那大概在太阳系没问题，啊，三果的时候那可能在这个银河系里头没问题，啊，都能观察到。所以它真有作用。啊，这就是我们一般讲的神通。啊，神通是本能。佛法说本能，人人都有啊。我们的智慧本能跟释迦牟尼佛跟阿弥陀佛没有两样。
只是他们没障碍啊，通通显示出来了，我们有障碍。障碍就是烦恼、杂念啊，贪嗔痴慢、妄想分别执着，障碍啊，这个东西通通放下就通了啊。于是我们就晓得海贤老和尚用的方法，这是大乘佛法的最妙的方法，最高明的方法，就是一句阿弥陀佛啊，心里面除一句阿弥陀佛什么都没有，到心真正清净，真正平等，什么都通了，照见不问你不知道，问你什么都知道啊，随问随答，没有思考的啊，我想想怎么答复你，没有啊，想想那属于知识，智慧里头没有想象的，照见啊。那么今天这一段经言，经言说里头引用经文，有为明是真心啊，明是明了。如果你没有正德，你怎么能明了啊？所以他有正法显了这个意思，所以叫做明啊。佛法是科学，为什么佛法讲正，拿证据来，没有证据不算数，你没有证的啊。佛法讲四个阶层，第一个相信，第二个理解，第三个你把它落实，第四个证明了啊。没有证的不算是真的，证的才是真的啊。海贤老和尚这一句佛号，我们问他，他有没有见到阿弥陀佛，有没有见到极乐世界，如果没有见到，他是假的，不能算数啊！啊，他真的见到了啊，这是感应。在什么时候呢？念佛念到功夫成片，阿弥陀佛就会给你送信息来，让你信心愿心增长，你不会退心，告诉你消息，等于说是在极乐世界已经报名了，已经注册了啊。等到我们这个世界寿命到了的时候，佛一定来接引一个人，念佛人往生到极乐世界。像楞严经上所说的，现前当来必定见佛啊，见多少次，至少三次，现前见佛啊，当来是到极乐世界，那不用说了，我们讲现前啊，功夫成片的时候，佛来送消息给你，这第一次啊。第二次的时候是你寿命快到了啊，一般人都在命中前一个月到三个月啊，他送信息给你，让你还有这一段时间料理后事啊。第三次是他来接引你，带你走啊，至少三次见佛，你一点都不怀疑啊。那么海贤老和尚他功夫成片在什么时候？我估计他大概在25岁左右，他20岁开始念佛，一般3年到5年一定到这个地位啊。那佛就告诉他了，
啊，他年轻，而且修得很好，啊，再加上三五年的功夫，30岁前后，我估计他得四意心不乱。四意心不乱，相当于阿罗汉，生方便有余土。啊，他还没走。老和尚，这是老佛爷，阿弥陀佛，嘱咐他在人间多住几年，做一个好榜样给学佛人看，尤其是给念佛人看，嘱咐他住世啊，什么时候走听阿弥陀佛安排啊，这一住住到112岁啊，最后遇到这本书，若要佛法心，唯有真僧战胜啊，这部书出现了，他看到了，哦哟，非常欢喜，像是盼望很久的宝贝呀，这一下得到了，无比欢喜，赶快穿袍大衣，拿着这书照相。原来是什么？这是最后一个表法啊！这个表法之后，你看三天，阿弥陀佛带他走了，欢欢喜喜。他对于什么时候走清清楚楚，就是什么时候佛来接他，一点都不怀疑啊！他走的是晚上走的啊，应该说是清晨啊，夜晚12点以后嘛，12点以后是第二天的清晨啊，他是这个时间走的，走的这一天白天他还工作了一天啊，他给我们实现的是农夫种田的啊，没有念过书，不认识字，是个农民啊，112岁还在农田里干活啊，整地啊，拔草浇水啊，干了一天，到黄昏的时候，人家跟他讲天快黑了啊，可以收工了，他跟人说快干完了，干完了我就不干了，那天晚上走了这就是显示赵州老和尚所说的一日不作一日不食啊，表演给大家看的啊，可以不看了，我这个不干了，还是很认真的干一天啊，真正是所谓做一天和尚撞一天钟啊，走的时候晚上走的啊，那一天晚上也特别，但是没有人警觉到，老和尚晚上拜佛绕佛念佛啊，通常都是不打法器的，不动法器，只烧香啊，这一天晚上是他敲引擎啊，拜佛绕佛念佛都敲引擎啊，庙里面几个诸众都睡觉了，他还在拜，等到他们睡醒起来
再看老和尚，老和尚走了。啊，这给我们做证明。啊，证明阿弥陀佛真有，极乐世界真有，四十八愿是真的，不是假的。啊，依据真正想往求往生，一句佛号就够了。佛法不爱世间法了，在世间无论做什么工作都不妨碍，心里头念阿弥陀佛就行了。啊，有工作的时候全心全力去做工作，把佛号放下，工作完了之后佛号提起来，真念佛人啊，真能往生，心地清净，一尘不染啊，所以他有智慧啊，他看东西比别人看得清楚，道理在此地，他没有染啊。古人所谓旁观者清，当局者迷也啊，当局什么？他有思，他有想啊，旁观的人没有啊，没有厉害得失，所以看得清楚啊。学佛，佛教给我永远做一个局外人，你就清楚，时时刻刻保持清净平等觉。那净严书的解释意思比较深啊，是我们再往下看，盖华严一经，为是信解信证，若与刑法贤明贤了明证，如是方是明也。这一句是黄念祖老居士啊，他给我们解释的啊，他来解释还是用华严经来解释净严书啊。华严经上全经讲的四个字，也就是全部经文分为四大课啊，讲信，讲解，讲行，讲证啊，所以他是圆满法轮啊，没有到正果不圆满啊。真的什么果？真的是法身菩萨生十宝庄严土啊。这个真要不起心不动念才能真的，起心动念不行啊。我们的修行六根在外面六尘境界上，起心动念当然有，那个太高了，我们做不到啊。分别执着要越淡薄越好，一年比一年淡薄，到最后一个月比一个月淡薄，那你就决定得生净土啊。要放下，知道这个世界一切所有都是虚幻，不是真的啊。金刚经上所说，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可别当真，才能看出真相啊。如果我们有分别有执着有名利夹杂在里头，那就是造业啊，善的善业三善到果报，不善的业三恶到果报，很可怕啊。这个要提高警觉。
啊，菩萨念念为一切众生，没有一个念头为自己。这不造业，这叫敬业。啊，自己完全放下了，绝对没有名闻利养的想法。啊，在这个世界，如何帮助众生离苦得乐？啊，苦究竟苦是六道轮回，所以帮助众生脱离六道轮回，这叫离究竟苦。帮助众生往生到极乐世界，那叫得究竟乐。这个功德跟诸佛如来是平等的，没有比这功德更大的。帮助一个人，功德就不得了了，要帮助几十个人、几百个人，啊，几千几万人，那个功德跟佛一平等了。啊，所以有机会呀，要做。今天盖寺庙，花那么多钱，埋在土地上，不值得。啊，应该干什么？建电视台啊！啊，建一个电视台，请法师天天来讲经说法，全世界都听到。这个功德，这个世界上没有一个人能跟你相比。不但人间不能相比，天上的天王也比不上你。好啊！我们要看得很清楚，很明白。啊，我们今天要帮助这个世界，啊，就跟唐恩明所说的，唐恩明说话，我们很感动。啊，他说的真话，如何能够防止这个世界第三次世界大战？怎么防止法？那就是真正从教育下手。啊，我在国外认识国家的领导人不少啊，但是没有深交啊。啊，关系比较深的是陆克文先生。啊，他澳洲总理是做了没一届没做满，他就下去了，他辞职就不干了。啊，我们倒是很谈得来的。啊，建一个电视台。啊，每一个宗教有两三个频道。啊，全天24小时不断的去传播。这个里头，各个宗教经典都有人在讲解，都有人在指导修行。啊，这个多好。啊，所以办一所宗教大学，培养各个宗教的传教士。啊，就用电视台对全世界来播讲。啊，宗教教育内容主要讲什么？对于普世教育，不外乎三种：伦理、道德、因果，不外这三种。啊，提升到上一层呢，那就是科学跟哲学。啊，那么有些宗教是神学。啊，在佛教是哲学跟科学。啊，所以佛教，我的老师教我的时候就不承认他是宗教。啊，但是现在佛教在社会上至少有6种不同的形式，
啊，第一种，释迦牟尼佛的教育看不见了。啊，我们这么多年了，走这个路子。第二种呢，变成宗教了。啊，经忏、佛事、法会，搞这个了，这是宗教。啊，第三种学术。啊，在大学里面开课。啊，我在早年还教了四年。啊，文化大学教了四年。那变成学术，学术的宗这个佛法啊，那么以后又出现到还有企业的啊，像连锁店一样，好，在世界上到处都有它的分店啊，但是没有讲经教学啊，都是带着信徒。这个忏悔拜拜搞这些事情。啊，那另外最后一种呢啊，还有旅游的佛教。啊，专门做观光旅游。我都不反对。啊，幕后有个邪教，那是错误的。打着佛教的招牌不干好事。啊，满足他个人的企图。这个现在虽然得一点好处，未来的果报很可怕啊，必定是三途啊，就六种不同的形式啊，都叫佛教啊，我们把它搞清楚搞明白，我们学什么啊，当年我的老师张家大师告诉我，你首先得认识释迦牟尼佛，不要把路走错了。哦，这个非常重要。啊，我学佛63年，讲经教学56年，啊，也就是。我学了7年出家，出家就教学，教佛学院啊，在台湾各地方讲经啊，由台湾走到国外，第一站是香港那么念老为我们举华严经，华严经总的来说就是讲四桩事情，心、结、行、证啊，每一个字都有相当大的分量啊，特别是结、行、证啊，这样很大的分量啊。那么如果说与刑法闲聊明证，要修行，唯有行才能证，没有行不能证啊。到明证，这就是明行足里面的明的意思，这第二种说法。第三种说法呢，涅盘经上的涅盘经第18卷啊，经文上说，明者明得无量善果，这还是行证上所得的啊。善果，什么是善果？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那这成佛了。这善果不是指别的啊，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每一个学佛人所追求终极的目标，全是原文，梵文音译的，可以翻，
为什么不犯呢？尊重不犯。啊，这一句翻成中国意思叫无上正等正觉。啊，阿翻作无，六多罗翻作上，三翻作正，苗翻作等。啊，那个三又是正，菩提翻作觉。啊，无上正等正觉，所以可以犯的。啊，这个不犯是他尊重。我们修复终极的目标是要恢复。啊，阿耨多罗三藐，无上正等正觉是自信圆满功德。啊，它不是从外头来的，也不是我们修来的，自信你本有的。啊，只是把障碍去掉。去什么障碍？这个要去最麻烦的一个障碍，就是起心动念。啊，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睁开眼睛会看，看什么都看得很清楚，没有起心动念，这就是无上正等正觉。啊，样样清楚，样样明了，没有起心动念，没有分别执着。这大乘佛法最高的境界啊，所以心在定中啊。那我们达到这个定，那这个定用什么方法修？八万四千法门，通通都是修证，无量法门也是修证。所以《金刚经》上说，法门平等，无有高下，任何一个法门都能够修得到。啊，就看个人根性。那我们在一般根性，尤其在现在的社会，那最方便的法门无过于念佛。海鲜老和尚啊，来佛寺这三个人给我们做的榜样啊，他母亲跟他的师弟海鲜啊，通通都是一句佛号，没有念过经，没有听过教啊，一句佛教念，一佛号念到底，他真念成功了，有这么样辉煌的成就啊，告诉我们是真的，不是假的，而且是现前，不是过去。我们现在人应该要向他学习，这个意思多深呐！啊，最后这个表法圆满，他就走了。啊，我们非常感恩，最后的表法是跟我们有关系。啊，第一个证明，下联句老句是汇集本，就我们现在用的经本是真的，不是假的。第二个证明，黄念祖的集解注解，啊，这个注解是正确的，没有错误。第三个证明是我们这些人依照这个本子，依照这个注解来修行的。没有错啊，让我们放心，因为这些年来对这个本子注解批评的人太多啊，让很多人听到之后都退心啊，都改学别的法门去了啊。老和尚来为我们表法，让我们的心定下来，难得了，对我们现前的人有大恩大德啊！我们今天还有经做依靠啊，他就一句佛号，这是我们的善根福德因缘不如他啊！他能信，我们要从经教里找到许许多多根据才会相信，他不要，师父一讲他就相信。啊，这个我做不到啊！我在最初的时候，禅云法师把净土介绍给我，我没接受啊。那是二十，啊，我三十岁的时候，三十一岁的时候，没接受。啊，以后李老师
有很多次的介绍，啊，至少有五六次，我也没接受。啊，我跟他学华严，学楞严，啊，学金刚经，这是在李老师麾下主修的课程。啊，华严的分量大，啊，楞严经我记得你讲过七遍，金刚经讲的遍数比较多，啊，法华经讲过一次大意，啊，华严经讲过两次，两次都没讲完。啊，最后就讲得很详细，细说华严。啊，这个经给我们其味无穷啊！啊，我讲到初住品，就停下来了。全经大概五分之一，用了4000多个小时，所以我那是一估计，这个经讲完。需要20000个小时，哪一个学校课程有20000小时的？啊，大乘经真是了不起！啊，我到85岁把华严停下来，专讲无量寿经，就专讲这个本子。啊，也就是专讲黄念祖老居士集注，集注内容非常丰富。啊，他引用的83种经论，110种祖师大德的著述，等于我们学了这一部，好像学了一部小藏经。所以无量善果是无上正等正觉啊，是说最深，这个意思讲得深了。盖以得无量正等正觉，这才叫名。那这个名只有一个人证得，妙觉，等觉没有证得啊，等觉有51个菩萨。52才真的啊，究竟圆满的发生如来啊，这才证明这经是本性啊，来解释我们这部经以涅槃之说为托啊，涅槃经就是此地讲的，这个地方讲的啊，这是最妥当的啊，又行足者，涅槃经第18卷说，行就是足，那就是我们两只脚，脚足名为戒慧也。啊，这是戒定慧三学。啊，成戒慧足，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故名，是故为。明心足矣啊，这就是说这个足就是戒定慧啊，我们修戒定慧证得无上菩提，这叫明心足啊，这个说法说的深，确确实实知识妙觉才能证得啊，符合本经的教义宗旨。那么净严疏呢，同旨啊，净严疏里面也是用涅槃经上
这个解释。啊，所以龙树说，戒定慧等，明知为心，心是修行，修行的标准就是戒定慧。啊，戒有止坐两种。啊，止是禁止，比如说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妄语，这是止，不准做的。啊，那么另外还有什么？还有行的，就是你一定要做的。菩萨戒多半都是做止。啊，比如听经。啊，这个地方有法师讲经。讲经的讲堂，四十里之内的，在古时候，你能够走得到，走到这边来听经，听完了回去。啊，如果你不来听经，就犯戒了。为什么？菩萨永护道场。啊，哪怕是个初学的小法师的讲经。啊，你这个老居士、老人都要来听经，啊，为什么呢？做影响众，啊，让听经的这些人看到，会有这些人都做的大概讲的不错，啊，让他们升起信心，啊，升起恭敬心，做影响众，啊，那么现在交通方便，啊，换句话说。开车啊，应该在一小时之内应该要来听经啊，超过一小时的时候还是可以啊，这个可以不来啊，这是一类啊，戒律有这么两大类。啊，这讲刑法，说此二名与心空慧啊，名与心空慧，圆句圆是圆满，句是具足啊，圆满具足呢，这叫足。啊，所以这个足是比喻啊，比喻明跟心啊，智慧跟德行圆满具足，这是足这个词的意思。又慧疏稍异，这都是日本经中古大德啊，他们无量寿经注解上所说的行足者，为身口意业真正清净，于自愿力一切之行，善修满足，故号明行足啊，这个意思也好啊，身口意戒定慧啊，真正清净，跟自己的愿，自己的愿是弘是愿，众生无边是愿度，烦恼无尽是愿断，法门无量是愿学，佛道无上是愿成啊，跟这个愿力行愿具足，心中有愿，愿中有行啊，这样善修满足，成为明行足。第五，善事。什么叫善事？善者好也，
是者去也，所以善事又名好去。啊，大论是制度论，制度论里面讲好去者，与种种诸生三摩地，就是真谛。无量诸大智慧中去啊，修的这个智慧啊，修的这个大定啊，完全向着智慧种种诸生三摩地，这是真谛。种种所说的八万四千法门，无量法门，无论是哪一种法门，都修到真谛。啊，怎么样得定？就是放下。啊，所以修行重在放下，放下起心动念，放下分别，放下执着。啊，让自己的清净心现前，皆成就了。平等心现前，定成就了。啊，皆跟定成就之后，就会引发智慧现前。啊，自信的般若智慧自然现前，智慧现前，一切法的真相完全通达明了。啊，随着是佛陀，也是十方三世一切诸佛教人明心见性的方法。那么这种方法传到中国来之后，我们中国的儒接受了，道也接受了，啊，这就是教学的理念跟方法。所以中国儒家老师教学，要学生有没有慧根，啊，讲求什么悟性，这个重要。啊，悟性很高，思维敏捷，这种人将来会有大成就。啊，那就要在根上下功夫，养成习惯。啊，古人所谓的“少成若天性，习惯成自然”。把他的习性用最好的方法培养，像本性那么样的善良。啊，道家呢也如是。啊，那么儒家对于名利没有舍得干净。啊，他毕竟还是世间法。道是出世间法，啊，道可以说是完全舍弃了。啊，比儒家的舍得还要多，所以那个地位比儒还高。啊，佛是讲的圆满，他是世法跟佛法完全圆融在一起。啊，真的作用广大，啊，每一桩事情都能做，他做的不是为自己，利益众生，断恶修善，啊，断一切恶修一善，为众生不为自己，不为自己就是出世间出世法，做种种事情帮助人利苦得乐。这是世间法，
事出世间圆融了，世间不妨碍出世间，出世间也不妨碍世间，圆融了，妙极了，真得大自在从他的回向就具体可以看到了回向里都没有为自己回向众生，回向菩提，回向自信，多妙啊！无量诸大众回去呢，说记子下面记子说，佛一切智为大乘，比喻好像大乘。八正道行如涅槃这个车在哪里呢？在八正道，八正道通如半涅槃半涅槃就是无上正等正觉他这个车是向着无上正等正觉，是这好去，去的好地方这个地方太好了又何赞说，善者最初发现，是者大般涅槃，如来不舍最初发现得大涅槃，是故如来名为善士。这是如来给我们做榜样初发心就成佛道发心就成佛了这大涅槃经讲了，如来不舍初发心他成佛了，是故如来名为善士，是均以入涅槃为善士这就是回归自信佛教教学最后的目的是回归自性现在量子力学家讲的零能量点如何能够回归到零能量点，那就圆满了佛法是真正到达达到这样的境界。又会说曰，善事即妙诸之意也，为无量智慧能断诸惑，妙出世间能去佛国故，是以去佛国与善事，与上说一舍一无是意。至于佛无去来，云何名为好去？这个问题问得好，经言素说。佛德圆满，更何去处？而言好者，虽无去处，非不能去。如借净火，虽无所烧非不能烧。故得云云。这个意思也说得非常好。佛确实在那个境界里面，所有的相对的都不存在，哪有来去？可见得这个去法说法是方便法，是让我们这些人还没有学成佛道的，在中途走路的，提醒我。佛确实来无所从来，去无所从去。楞严说得好，当初出生，随处灭尽。这就是好去的真正的意思。有没有着这个执着呢？没有，心里面痕迹都没有。
啊，佛说这个现象叫法尔如是，啊，比自然还要自然。一切法本来如是啊。好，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学习到此地。